香港占中行动持续发酵，台港艺人纷纷表态支持。有香港民间特首之称的刘德华，今天在官网以“香港平安”为标题的贴文为港人加油。影帝张家辉也在出席活动的时候表示，占中的这件事情他不会置身事外。以香港平安为标题，香港天王刘德华10月1日在官网华彩天地为港人占中加油。香港人都爱香港，争取诉求，要关心自己，顾及大众，大家都不要被少数挑衅者影响情绪，不要催泪瓦斯，不要武力，不要谩骂。学生们、示威者们要担心自己的安全，要知道有家人在担心你们的安全。愿香港平安。面对香港民主议题，这不是刘德华第一次发声。去年10月，因为香港电视发牌照事件，又关香港媒体言论自由，刘德华录制短片力挺。还有在2012年反对洗脑国民教育事件，当时刘德华身穿黑衣出席活动，明显看出立场。刘德华放下明星光环，选择和香港人民站在一起，因此被港民拱为民间特首。华仔可以说一下，有没有考虑那个特首部分，回忆香港市民这件事情？我没有想过这个，因为我一直都在我的工作，然后我在那些掌控一些所有人的那个怎么说幸福，我是压力太大了，所以我没有想过这个事情。但是如果需要我这种正能量去鼓励大家的话，我愿意跟大家一起往前走，这样对。刘德华好友郑秀文也在微博贴了一张穿黑衣的照片，并写道：香港所经历的实在令每个人内心充满悲痛，最重要的是学生们和市民平安无恙，香港加油。张家辉也表态，我是纯种的香港仔，这件事我当然不会置身事外。目前台港艺人在社群网站表态，甚至身体力行到场支持，要为香港争取真普选，勇敢发声。新唐人亚太电视李晶晶综合报道。